他叫藤木贵子，一名高中英语教师。别看他现在一脸严肃的样子，大学时期他也是一个充满活力的皮划艇社团经理。社团有他六个最要好的朋友，虽然性格各异，但是大家都常常形影不离，其中要数贵子与长头发的石男和团长剑吾的关系最为特殊。两人都喜欢贵子，但大概为了顾及彼此，在大学四年里谁都没有捅破那层窗户纸。马上要面临毕业了，贵子因为担心石男潇洒惯了，怕他连夜都毕不了，所以特意帮石男准备了论文，这把石男感动的当场表白，搂着贵子让他毕业后与自己一起去美国。如果不是知道他平时就爱开玩笑，贵子差点就答应了。见贵子这么说，石男也只好说自己在开玩笑，但其实石男和剑吾一直在暗自较劲。在贵子不知情的情况下，伙伴之一的小胖亲眼见证了他们为了争夺贵子在即将毕业前进行了水下的憋气比试，最终剑吾胜出，而石男也遵守约定在贵子面前消失，毕业后就去了美国。所以当年在七人亲手关闭了社团大门后，贵子就已经三年没有见过他了。而小伙伴们也各有各要忙碌的事，尚美做了模特，冒失的小胖在做证券交易，爱哭的小泽做了柜姐，有作家梦的阿纯做了公务员，贵子实现了职业梦想成为了一名教师，建吾则从政做了议员的秘书。两个人毕业至今已经交往了三年，建吾觉得时机已到向贵子求婚。贵子的脑海闪过石男的身影，想到这些年的改变，考虑了一会儿答应了建吾。但两人的婚事并没有想象的这么顺利，先不论建吾本身足够优秀，父亲还是一位议员，家境殷实，有钱又有权。贵子虽然也凭借自己的努力考上了好大学，并以优异的成绩毕业，但在日本这个男权社会里也就这么回事。何况他的父亲早年意外去世，剩下母女三人相依为命，是从小生活在老旧小区的普通家庭。本来这对普通人来说没有任何问题，建吾确实也不会在乎这些，但他的议员父亲可不是这么想，并且在他不知情的情况下已经为他安排了一位财阀的孙女作为未婚妻。建吾没有把这当一回事，因为他心里已经认定了贵子，而且他正在为与贵子争论结婚后该不该辞去工作闹得有点不可开交。正在两人僵持不下时，电话响起，原来是伙伴之一的尚美自杀未遂，正在医院抢救，救他的正是刚刚从美国回来的石男。三年不见，众人再次聚齐却是因为这种事，大伙都在猜测他自杀的原因，小胖一句可能是私人感情方面的事把石男激怒。石男觉得我们难道不是伙伴吗？如果在出事前大家能够听听尚美的倾诉，至于这样吗？もう学生じゃない、その日その日が面白いか言ってわけにいかねんだよ。もう仲間じゃねえのかよ。贵子想起之前石男不在的好几次聚会，尚美都想跟自己聊一聊，但离开校园三年，大家都学会戴面具，不再像大学时光一样可以敞开心扉畅聊到天亮，都明白最先开口的人最寂寞，所以都沉默不语。因为这个始终没有改变性格像小孩一样的男人，七人渐渐疏远的关系又被粘合了。大伙轮流照顾尚美，今天轮到石男的时候，恰好碰到尚美的男友来探病，这下大伙才知道对方还是一个有妇之夫。贵子看不过去，质问对方打算怎么处理和尚美的关系，没想到对方也很坦荡，表示不会离婚但也不会离开尚美，还说较真的贵子非常像他的妻子，让他感到喘不过气，他和他的妻子也就是因为这样渐渐变得貌合神离。被他这么一说，贵子没有帮好朋友解决问题，反而差点把自己弄抑郁。他之前一直觉得建吾好多事都没有主动与自己分享，难道就是这个原因吗？直到他被建吾父亲安排的未婚妻亲自找上门挖苦他，贵子就更加的确定这件事。贵子与建吾大吵一架，一个说不是故意的，他正在说服让他的议员父亲见一见他，另一个认为这种事都不拿出来商量，真的结了婚有好下场吗？当年因为看到妈妈失去爸爸而大受打击的样子，让贵子从小就告诉自己不能让男人成为自己的全部，所以与建吾交往的三年里他都有保留，即便结了婚他也想要经济独立。听到这里，石男劝贵子既然想让建吾在和他相处的时候更加坦白，那他首先就要做到像刚才对自己说的那一大堆一样对建吾也坦白出来，所谓想要什么就先要付出什么。贵子思考再三，与建吾好好谈了谈，建吾也慢慢做出改变，事无巨细都会说出来与他分享无论好坏。贵子也一改之前的强势，
教师的工作也不是不可以辞，只是让他再考虑考虑。考虑到石楠现在还无所事事，桂子还让剑吾帮他找一份靠谱的工作。未来老婆开口，剑吾只能出手。利用父亲的人脉，很快就帮石楠联络了几份好工作，交给他自己挑。但石楠却谢绝了他们的好意，因为他已经有了自己的生意，至于是什么生意，暂时保密。这件事只有阿纯知道，因为被陪聊的广告启发，石楠干脆成立了事务所，开展自己的陪聊业务。带点颜色的电话陪聊本身并不犯法，他就怕陪聊的女员工私下交易，所以石楠都与他们签了协议。所幸还算顺利，做了一段时间，石楠也小赚一笔。于是石楠难得请大家一次，这让桂子直觉不是什么好事。阿纯略显尴尬，还是帮石楠瞒了过去。而剑吾这边，因为他的坚持，父亲终于答应见一见桂子。剑吾喜出望外，桂子也有点紧张起来，还隐隐带着一点自卑感。听说桂子还在考虑要不要在结婚后辞掉教师工作，剑吾父亲说身为议员夫人，在进行选举活动时，夫人跟着议员到现场拉票卸票是基本操作，还有其他琐事也要辅助，教师的工作恐怕不好坚持了。当然，剑吾成为议员为时尚早，但也许是迫于压力，急于得到家长的肯定，桂子表了态会辞掉教师工作。教师は辞めるつもりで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可惜，桂子还是没有读懂这位老议员的意思。很快，他的第一秘书就让桂子知道，无论他辞不辞掉工作，这位老议员都没有打算同意他们的婚事。之所以还要见一见他，是在考察要用多大的代价打发他。唯一值得庆幸的是，这件事剑吾也不知情，但仍然让桂子仿佛被浇了盆冷水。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石楠被抓进了警局，原因是某位未成年的女员工与客人私下交易，导致他现在涉嫌组织卖淫。剑吾用老爸的关系把他捞了出来，但看到石楠嘴上的伤明显刚被警察动过粗。面对质问，警察不但装傻，还劝两人少跟他这种杂碎来往。杂碎两个字把桂子气得气血上脑。早上，因为自己的出身和能力对剑吾的从政没有价值，被否定了婚事。现在自己的好朋友同样因为在警察眼中没有价值，所以尊严和肉体都被人肆意践踏。这现实又功利的世界让桂子真的控制不住了。人间のクズってもういいんだ。よくないわ。完璧な人間のつもりですか？悪いけどあんたのね。訂正してください。なんだ？天色已晚，一名高中女老师心事重重地走在回家的路上。突然，身后一个身穿黑衣黑帽的墨镜男向她跑来。到了偏僻之地，意图强行发生关系。老师拼命挣扎，慌乱之下，把对方的眼镜和帽子都打掉了。于是，接下来看到的一幕让她终生难忘。因为这个袭击她的黑衣男正是她班里的学生。她所负责的 A 班是这所重点高中重点中的重点。而这个叫平刚的男生更是长期霸占成绩榜的第一。直到班里来了一个入学考试满分的转校生维谷。相比于平刚相对内向的书呆子属性，维谷要开朗许多。最重要的是，他连补习班都不上，同学们也没怎么看他学习，他就在最新一次考试排行上取代了平刚的位置。这让平刚感觉到自己那份属于桂子老师的宠爱被夺走了一样。受到打击的他一连四天都没有来学校，桂子决定去他家做个家访，维谷自愿报名陪他一起。但平刚拒绝见他们，家长对他这个女老师说话也阴阳怪气，只因在日本社会里，职业女性结婚后基本都会辞职回归家庭。所以家长谢过桂子好意，平刚的成绩他会请家教搞定。看着离开的桂子和维谷，平刚像是下定了什么决心。桂子个性非常要强，成为一名不但可以教授学生知识，还能指导学生人生方向的好老师是他心中的理想。本来坚持婚后继续从事教学工作的他，为了成全剑吾的从政梦，也确实像家长说的一样，准备辞职做个贤内助。但随着剑吾父亲派人回绝了他们的婚事后，桂子就清醒了。以他的出身和能力，不管他会不会牺牲自己辅助剑吾，在政治家的眼里都没有足够的价值。所以他主动跟剑吾提出，他不会辞职，也不适合做一名政治家的夫人。剑吾不知道父亲派人回绝了婚事，所以更不知道为什么桂子会突然变卦。不愿放弃教师梦可以理解，但不适合做政治家的夫人，这是反过来要剑吾放弃自己的从政梦吗？剑吾实在想不通，桂子性格确实要强，但也不是一个出尔反尔的人。同样想不通的还有平刚，为什么他闭关用尽了全力，不但没有超过维谷，
排名还一下滑落了几十位。本来想借此证明自己才是那个值得桂子老师重视的人，现在的结果让他直接崩溃。桂子也以为他只是不能接受成绩的下滑，没想到对方却对他这个老师有这样的想法。但被感情问题烦恼的他，现在又没有多余的精力去思考他的问题。而建武也在思考要怎么跟桂子再好好聊一聊。此时的桂子走在回家的路上，被突然出现的平冈袭击。虽然平冈的目的没有得逞，但这突如其来的袭击狠狠冲击着他的心灵。为免家人担心，他没有把这事说出去，借口感冒暂时不敢去学校。期间伙伴之一的小泽怀上了阿纯的孩子。看出阿纯还不想结婚，搂着桂子的他不停地颤抖着。得知消息的伙伴们也赶到，小泽一直在卑微地迎合阿纯的喜好，默默支持他的作家梦，为他哭为他笑。郁郁不得志的阿纯也很享受这种关系，虽然小泽的本意并不是想用孩子把阿纯绑住，但联想到那晚被平冈袭击的画面，桂子忍不住控诉道，最后阿纯不知道是迫于压力还是确实想担起责任，答应了小泽会与他结婚。小泽希望他不是因为桂子的那番话，阿纯表示跟这没关系，但事实真的如此吗？建吾决定让父亲正式与桂子母亲见个面，他和桂子之间的问题可以结婚后再慢慢解决。父亲这才知道桂子还没有告诉建吾，他已经派秘书回绝了他们的婚事。而建吾这才明白桂子为什么说不是合作政治家的夫人，那是让建吾可以不用左右为难。一想至此，建吾更加坚定要娶桂子的决心。父亲也表示可以同意他们的婚事，代价是他必须放弃从政。他很理解建吾现在的心情，但一旦结婚后，总有一天建吾会后悔，后悔当初因为一个女人放弃了自己的梦想。而且失去的越多，这种悔恨就会越多。政治本来就是妥协和交易，不与选区的财阀联姻，就连父亲这种老议员也没有稳稳获胜的信心，所以要事业还是爱情，他让建吾自己想清。晚上的聚会，建吾姗姗来迟，听说桂子和建吾可能不会结婚，石楠主动提起他们之间是否出了什么问题。沉默了一会，建吾说了自己不会放弃政治家梦想的决定，所以他和桂子不会结婚确实是事实。听到这个答案，桂子有点来不及反应，虽然他同样早已以不会放弃教师梦的理由主动承担起两人感情终止的责任，但其实心里还是想建吾可以为他做一定的牺牲。石楠可不管他们之间的小九九，忍不住就抓住建吾一顿揍，仿佛是让石楠帮他下定决心一样。为了减轻自己的愧疚感，建吾也不还手，随便让石楠发泄着他的怒火。三年前石楠可是为了遵守和他的约定才放弃了桂子的，所以这三年里他不但遵守约定，还一直帮忙守护着他们的爱情。没有的，我的老妈呀，老爹离开。阿纯觉得他们分开挺好的，桂子和建吾两个人性格都很要强，不论对别人还是自己都严格。他感觉在大学时桂子就更喜欢石楠，说不定就是石楠的突然离开，桂子才会选择和建吾一起的。石楠觉得他想多了，哪个女人会喜欢他这种工作都没有的家伙。所以阿纯说为什么不趁此机会稳定下来呢？其实石楠也不是不想稳定，他只是不能接受那种一眼就能看到头的生活。因为在日本工作基本都是终身雇佣制的，所以哪怕桂子一直劝他找一份靠谱的工作，他都没有当回事。但现在看来，他或许只是缺一个理由吧。一段时间后，桂子主动约了建吾见面，他们的分开也未见得是一件坏事，至少两个人都可以不用放弃自己的理想了。分手的阵痛会消失的，虽然做不成情人了，但彼此将一直是可以互相支持的伙伴，这一点是不会改变的。桂子也该走出阴霾，主动去解决平冈的问题了。但女性被袭击的恐惧不是能轻易克服的，所以她让石楠陪她一起前往。就在石楠奇怪家访为什么要带上她，桂子才说自己几乎被这个学生强上了。平冈的妈妈还是一如既往看不上桂子，以为她又是简单的来劝儿子回学校，所以让她别多管闲事。听到这里，石楠直接翻过了铁门，在平冈妈妈反应不及时闯了进去。石楠管他报不报警，直接上楼找到平冈，把他拖了下去，让他好好解释解释袭击桂子的事。桂子制止了石楠，因为那件事他已经不在乎了。桂子说平冈一直把自己锁在自己的小空间里，总有一天会迷失自己，
没有及时发现平冈的变化，是他愧为人师，希望平冈能给他一个机会，除了学习的问题，其他的烦恼也希望他能找自己倾诉。桂子的做法对石楠来说是震撼的，先不说身为一名老师，首先作为一个女人，要克服对袭击者的恐惧，再去主动见对方就不容易了。这就是所谓的教书育人吗？一个人真的可以如此爱自己的工作吗？所以一辈子就做一个工作并不是无趣，而是是否有足够的勇气和责任心去把它做好吗？第二天平冈终于回到了学校，桂子马上与石楠分享了这件事，虽然改变平冈的工作才算刚刚开始，但桂子的精神已经先改变了石楠。我さちょっと真面目に働いてみようかと思って、そしたら一緒に暮らさないか。人善被人欺，加上懦弱还会被人按倒在地，上司用极尽羞辱的方式想要逼迫小胖为了业绩放弃友情，他宁死不从，上司对他的羞辱也不停，小胖屡次都到了爆发的边缘，不过都为了工作一忍再忍，终于喝多的上司被拉走，留下地上的小胖忍受着旁人异样又冷漠的目光。恍惚间一只手给小胖递来了手帕，见小胖呆住，手的主人主动为他轻轻擦拭起来，随后把手帕放到小胖的手里面，留下了一抹笑容后就离开了。虽然小胖看着女人进了一家陪侍夜店，但这一刻那个女人在他眼里的形象却变得无比高大。在一众伙伴中，小胖一直就是最自卑和懦弱的那一个，如果把他们七个人比成象棋里的棋子的话，小胖就是那最不受关注的小卒。小胖一直是见无为偶像，不但人品一流，家境和能力更是他拍马都跟不上，所以他第一时间把建吾拉到女人上班的夜店，想让他为自己出谋划策。建吾马上发现这里的陪侍都是外国人，绝大多数都是非法入境来赚快钱的，包括那个小胖看上的女人恐怕连签证都没有。建吾看不过去先走了，离开前告诫追上来的小胖，这些女人都是为了钱而来，也将会为了钱离开。小胖好像听了进去，灰溜溜地回到店里拿东西准备离开，但这时候女人的主动又让他情不自禁地留下。小胖不知不觉深陷其中，不但天天接送上下班，还把他当作正式的女朋友介绍给伙伴们认识。在听闻他妈妈需要200万做手术之后，小胖一开始也是无能为力，但上司因为他的业绩一直垫底，隔三差五就对他羞辱和打击，终于让他走了一步险棋。他竟然挪用了客户的资金交给了这个叫 JJ 的女人。小胖心甘情愿，因为在 JJ 眼里他也是可以让人依赖的人，并不是上司嘴里一无是处的烂泥。就在小胖豁出去之后，伙伴们也经历着各种各样的变化。首先是石楠为了柜子找了份在弹珠店当服务员的工作，相比于当个西装革履整天规规矩矩的上班族，自由惯了的石楠还是更适合这样的工作。柜子也没有嫌弃的意思，还帮他出钱租了新的公寓。虽然还没有同居，但伙伴们都默认了他们的关系。而小泽与阿纯的婚事遇到了些阻碍，因为小泽父母对女儿未婚先孕意见很大，还顺带嫌弃了阿纯的收入究竟能不能够养得起一个家，这让本身对结婚意志就不坚定的阿纯心态被直接的搞炸了。恰逢尚美与男友闹分手，于是两人为了互相取暖做了超越友谊的事。因为上次阿纯帮忙搬家，知道他的手表总会不定时响起，所以在柜子约尚美找个时间一起去安慰最近状态不佳的小泽之时，不小心听到了阿纯的手表声音。桂子怀疑自己听错了，建吾也觉得他想多了，他们怎么会做这种事呢？其实桂子也很想是自己想多了，但他试探性地问了尚美之后，尚美的表情就已经坦白了一切。孕妇可不能受这样的刺激，桂子只能陪着小泽走一走，购购物散散心。就在两人逛得差不多分开后不久，小泽感觉到非常不适，刚好桂子发现拿错了小泽的东西，回过头去找他，才发现此刻已经痛苦不已的小泽。建吾早早到达，和桂子在手术室外等待，听到消息的尚美和阿纯也一起到来，知道他们事情的建吾忍不住教训了阿纯。尚美迎着建吾责怪的眼神坦言道，他们太弱小了，如果不和别人抱团取暖就活不下去。他们没有建吾内心的强大，不但从小家境优越，自身又优秀，一个人就可以活得好好的。建吾这才知道自己的所谓完美形象无形中给了身边的人这么多的压力。与建吾交往三年的桂子很清楚，他最近一定也遇到了什么事。建吾本来也想要诉说，但被刚刚赶到的石楠打断了这种情绪。石楠看着桂子那关心的眼神，
不难猜出他还没放下剑无的心情。小泽的孩子算是保住了，只是需要住院一段时间调理。小胖准备了戒指和鲜花，准备今晚就跟 JJ 求婚，但夜店的同事告诉小胖 JJ 辞职换店了。小胖有了不好的预感，但他不死心，冒雨找了过去。在雨中，小胖看到这个女人对他的新欢说着同样的话，妈妈要手术需要200万。小胖这才相信之前这个女人对他的种种温柔全都是演技，他恨自己没有听见吴的建议。第二天在弹珠店里，石楠还为了祝贺小胖即将结婚送上了他的贺礼，但此时的小胖心里有苦自己知。上司已经发现了小胖挪用客户资金的事，小胖求上司给他一次机会，但一贯看不上他的上司怎么会对他仁慈，于是对小胖的威胁加羞辱如期而至。层层压力之下，小胖失去理智爆发，小胖慌了。这时候的他最想找剑无寻求帮助，但或许是不想让他失望吧，又把电话打给了柜子，只是到最后他都没有开口说话。不知不觉他来到了医院，来看那个和他一样总被大伙照顾的小泽。小胖借口最近太忙没来看他，小泽感觉他有点奇怪，但也没放在心上。两人聊了很多往事，除了大学时期经历的点点滴滴，小泽还知道他喜欢桂子，但小胖有自知之明，只敢把这喜欢放在心里。桂子今天送来的橙子，离开前小泽让他拿走一颗。第二天，警方来电询问剑无是否知道小胖的下落，这下大伙才知道他闯了大祸。加之他昨晚和小泽的见面，众人更有了不好的预感。一天的多方打听和找寻都没能找到他的下落，尚美建议是不是各自回家等消息比较好一点。最终小胖的电话打给了柜子，柜子告诉他他的上司已经被抢救过来，求求小胖告诉他现在人在哪里，但小胖最后咬着牙表达了一直喜欢柜子的心意后就挂断了电话。柜子把消息告诉大家，因为感觉电话里传来的声音比较空旷，猜测小胖会不会待在母校的滑艇社团宿舍里。带着这样的可能性，除了还在医院的小泽，五人长途跋涉赶了一夜到了目的地。当年一起关闭的闸门再次被开启，看到的已经不再是美好的回忆，而是让人几乎窒息的伤心之地。那个最受大家照顾的伙伴选择用这样的方式结束了自己的生命，剑无觉得是自己没有能及时提供帮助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剑无也最不能接受他的离去。阿奇，阿奇，阿奇。这个叫桂子的老师让同学们各自写下对其他同学的看法，但收到的结果却都是空白的，这说明什么？说明除了名字，大家都对彼此一无所知。在应试教育之下，每个人都在忙着应付考试，对其他事情毫无兴趣，每个人都像流水线生产的产品，接受了早已定好的游戏规则。桂子邀请大家在学期结束前来一场集体的马拉松之旅，放下手中试题和试卷，看看平时没有看过的风景。只是他发自肺腑的建议只得到几名同学的响应，但这也足以让他感到欣慰，因为在此之前他得到的更多是麻木的沉默。校领导在得知他与众不同的举动后极力阻止，桂子却问了他一个很突兀的问题，假如有一天死去，他身边是否有人会为之哭泣。在伙伴小胖自杀后，他的母亲因为一直以来与他在书信联络中得知他六个伙伴各自的特点，所以即便第一次见面他也能一眼认出每一个人。小胖母亲对他们一一致谢，他的儿子很幸运能有这么多为他伤心泪流的伙伴。伙伴们决定不能让小胖走得没有意义，面对这残酷的社会，他们也要坚持一些最开始就坚信和向往的事情，去找到各自人生的价值。借这个契机，他们希望有朝一日去拜祭小胖之时，不单只有伤心的怀念，还能有一份感谢带过去。所以桂子才决定组织同学们来一场集体运动，除了教师的理想，还有因为待在温室里建立不了深厚的感情。他们七个人也是曾经在大学时在一个社团奋斗过，才能有现在这样的关系。正因如此，就算只有几个人参与，桂子也要坚持。生命中那些最值得去做的事情往往都不被理解，教师的使命也不仅仅只是教学。这时候剑无还在因为自己没有及时帮助到小胖自责不已，而且想起自己在小胖眼里竟然这么完美，就让他更加痛苦。早在知道被他视作标杆的父亲接受了贿赂之后，他的理想信念已经破碎了一地，现在的他只不过是麻木的，
与这个丑陋的现实同流合污罢了。一只小鸟没有了翅膀会怎么样？答案是会死掉。石楠就是那一只小鸟，现在每天按时上下班，已让他渐渐忘了如何飞翔。曾经他与剑舞比试憋气，谁输了就在柜子面前消失，但现在他似乎明白，当时的他可能只是更爱自由而主动放弃，不像当时的剑舞为了赢已经快要窒息。小胖离开前说过，他现在已经不一样了，从一个爱哭鬼蜕变成了一名坚强的母亲，这就是他人生的价值。所以小泽决定独自抚养孩子，因为现在的阿纯就算勉强与他一起，总有一天会后悔。阿纯想要解释些什么，但小泽很清楚他这不过是迫于压力，所以就算他内心很想要与他一起，也拒绝了他的好意。人生的价值要怎么找寻？阿纯曾经有个作家梦，但一次次的打击已经让他放弃。现在他的工作稳定，但干一辈子也就是这几位老前辈的样子。于是他想起那个之前一直来宣传和招募义工的男人，很多次都被他以伪善而拒绝了。这次他亲自找上门，决定试一试。尚美终于找了个男朋友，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但是她的前男友已婚男的再次出现，又让她生起了异样的情绪。曾经她因为已婚男不能与她结婚，不能与她要一个孩子，不能给她各种想要的，经过争吵甚至自杀的痛苦后，选择了主动分离。现在她在看着这个男人，和那些满足不了的欲望相比，究竟哪一个是心里更加所需？一大早，石楠看了看报纸后，马上把电话打给了桂子。内容竟然是剑舞把他的父亲检举揭发了。在调查取证结束前，剑舞都要在酒店隔离，面对桂子的来电关心，面对心里的公正和亲情，他很想要有人告诉他没有做错这个决定，至少是来自桂子的肯定。不久后父子俩相遇，父亲告诉剑舞，做了就不要后悔，假如有一天他再选择从政的话，这也将成为他最重要的政治资本，虽然这并不是剑舞的本意。桂子的学生们经过他一次次的坚持，终于全员响应了他的号召。再从学校到东京湾这一段几十公里的路程里，同学们慢慢看到老师口中那些不一样的风景，渐渐明白人生不只是自顾自的前行，明白有些道理在书本里无法讲清。桂子的良苦用心唤醒了他们心中的热情。阿纯正在教一名叫丽香的失聪女孩说爸爸两个字，此时的小泽正在为即将诞生的新生命做最后的努力。知道情况的阿纯没有赶去医院，还是一遍遍地继续教着丽香，仿佛他也在用另一种形式为小泽打气。随着一阵哭声响起，丽香也终于说出了爸爸两个字，还对来接他的爸爸说了欢迎回家。阿纯看着这对抱在一起的父女，胜过千言万语。于是阿纯告诉小泽，他已经找到了那个价值，小泽也能看出这次他是真的想要和他们母子俩一起。尚美想通了，不再在意世俗的看法，决意只要与喜欢的人一起就足够了。剑吾呢，找了份在神户的工作，决定在那边重新开始，可能多年后会真的像他父亲说的回来参加选举从政吧，谁知道呢。桂子理解了他的决定，从此在人生的道路上各自前行。桂子带着释然的心情来到石楠的公寓，却发现石楠竟然不辞而别，所有东西一扫而空。过了许久才知道这家伙到阿根廷探险去了，真是天生不羁放纵爱自由啊。桂子的妈妈因为再婚，所以妈妈和妹妹都准备搬过去，本来妈妈也让她一起过去，但桂子借口这里没人住很可惜，让妈妈放心她没问题，她足够的坚强。然而在一个人的夜里，和走在大街上看到男男女女们都有着自己的伴侣，此刻桂子的心说不寂寞也没有人会相信。街上的人群消失一空，伙伴们突然一个个接着出现，包括已经离世的小胖也在其中。这一段也许是桂子的期盼，也许是桂子太过想念伙伴的梦境，期盼和想念伙伴们无论分隔在何地，在爱的名义下总有一天会再次相遇相聚。大丈夫だよ、高子。お前は一人じゃないんだ。私たちがついてるから。いつも高子のそばにいるんだ。そうよ、仲間だもん。いつまでも変わらない仲間だ。雪のように積もる夜には。